线上的家人朋友们平安，我是梦幻厨房在我家的 Vivian。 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一款我做过最简单的面包，不用发酵，不用揉面，拌一拌就可以的蔬菜单坡面包。这款来自澳洲的传统美食 Damper， 翻译成单坡，原本没加什么料，整体有点像司康。这个版本加上不同的蔬菜 cheese， 再加点培根火腿，有司康加上 pizza 的概念，超级好吃，真的会让人一口接着一口停不下来，主要真的是懒人快手太方便了，随时想做就做，免揉免发酵，当作早餐、轻食、点心都可以，然后消耗冰箱食材，发挥空间超级大，蔬菜可以自行变换调整，这个真的很适合忙碌的家庭主妇，新手小白也超级友好。快来备料，所有材料配方就请大家自行荧幕截图，文字食谱的连结我也会放在资讯栏当中，需要的朋友点开资讯栏就可以看到。先来介绍一下食材的部分，原味的单坡其实不用加上蔬菜，喜欢像司康一样有松的口感，记得要用低筋面粉，真的不介意想用中筋或是高筋也可以，口感就是不太一样。低筋面粉通常拿来做饼干或者是司康，比较松一点的口感一定要用低筋。想加全麦面粉的话，记得只要部分，大概三分之一用全麦面粉替代，全部都换成全麦，口感会比较差一点。建议液体材料的部分可以用清水、豆浆、牛奶、植物奶，通通都可以。然后水量一定要微调一下，记得成团差不多就可以，所以我给大家的量是一个范围。再来是菠菜，用新鲜菠菜效果很好，烘烤之后颜色还是依然翠绿，有种罗勒的话呢，也可以用新鲜罗勒叶，这样烤出来的面包会有罗勒叶的香气。再来用的根茎类蔬菜呢，我们用的是南瓜，我觉得用栗子南瓜效果很好，想改成地瓜啦或是马铃薯啊也都可以，甚至也可以改成芹菜叶、紫苏叶，我还突发奇想改用泡菜，也很赞哦。这个是自己种的罗勒叶，你也可以改用九层塔，反正喜欢什么蔬菜、香草都可以试着替换。因为是不发酵快速版，所以会用到五铝泡打粉，也可以改成吉溶速发酵母，但是就是中途需要发酵，比较麻烦一点。替换的分量我前面配方有给大家再看一下。再来这个香料，我觉得一定要加孜然粒，加了真的好香哦，好好吃。另外这个也一定要加黑胡椒粉。再来是 mozzarella cheese， 建议要加会拉丝的 cheese 哦，比较好吃。刚好我冰箱还有剩一些高熔点 cheese， 我也会一起加进去。我们先把洗干净的菠菜切成块状，记得要先洗干净沥干水分。再来是南瓜要切成小块状，其实其他品种也可以，但南瓜要先把它熟成，我用微波炉稍微加热一下，加一点点的水哦，用微波打个三分钟，没有微波炉的就直接用水蒸，基本上就是让它先熟透，等等比较不会烤不透。手推微波啦，真的很快，三分钟就搞定，而且微波的营养素也比较不容易流失，先放一旁备用。奶油的部分要是低温的状态了，先把冷藏过后的奶油取出切块，这个步骤就跟做司康或饼干一样，等等低温的奶油跟低筋面粉融合，才能有酥松酥脆的口感。如果这时候奶油都融化了，松脆的效果肯定就比较差，这可以暂时先移回冰箱，等等可以跟面粉融合在一起。面粉当中直接加入调味跟香料，还有泡打粉都是这时候加入，基本上就是所有粉状物都这时候加入，然后香料的量都可以微调增减。先用刮板或细胶刮刀把所有材料混合在一起，粉类先均匀混合，接着放入冷藏后的奶油块，趁奶油块还是冰凉的时候跟面粉混合在一起，但记得奶油虽然是冰凉，但是还是软的状态哦，千万不要是硬的跟冰块一样，就是虽然低温，但是还是一压就软，把它跟面粉混成沙粒状，想酥脆感更明显的，甚至面粉呢，可以之前先放入冰箱冷藏室，然后把整体的材料呢融合成沙粒状，这些沙粒粉状大概就是一捏就可以稍微成团哦，这样就是正确的状态。接着我们加入液体材料，一样最好是冷藏过后，
跟做司康一样，不要用揉面的手法，要用刮板切拌翻拌，主要就是不要同一个方向搅拌，避免出筋，因为想要有酥松的口感。然后液体材料也是分次加入，只要所有材料可以成团就可以，所以可以留一口最后调整用，不见得要全部加完。当然如果你喜欢湿润口感的，量就可以多加一点，我觉得是加到可以基本成团就可以，直接把面团整个稍微的摊开，记得不必揉出什么筋性哦，看起来有点碎片状也没关系，因为一直强调要有酥松口感，不要揉出筋。接着放入一把的菠菜，熟南瓜块，最后加入 cheese， 喜欢的种类分量自己决定。刚好冰箱还有一点生火腿，加入一片的生火腿，随手剥成小块一点，你想改成培根或是其他火腿类，切碎切块加入都可以。接着就把它们折叠收拢包起来就可以，大概折叠包一下就可以，不用包得很完美，就是可以把它包裹起来就可以。如果有些许的食材外露也没关系哦，因为等等上方还会撒上些许的低筋面粉，大概收成像影片这样成团就可以，但我建议还是可以稍微再压扁一点了，会比较好烤透烤熟。直接把面包移到烤盘上，表面可以撒上些许的低筋面粉，怕不容易烤熟透的记得再压扁一点，然后表面呢可以刻画些许的刀痕哦，等等最后成品呢一剥就可以剥开，那想分几份呢就看自己。我今天用的是气炸烤箱免预热哦，普通烤箱需要预热哦，设定设是210度烘烤12分钟以后，可以表面加上一张铝箔纸，避免继续过度上色，盖上铝箔纸之后呢继续加热12分钟，你用其他厂牌气炸锅也是可以，但没有底火的气炸锅记得要翻面哦，反正就是表面要烤脆烤上色，然后内部要熟成熟透就可以了，所以请按自家的工具微调温度跟时间，我给的时间温度仅供参考哦。记得上色之后呢一定要加铝箔纸跑完行程哦，否则以为外表已经金黄上色，但是内部其实还没有完全熟透，这样就不好了，一定要彻底跑完行程烤熟烤透。外酥内松软的蔬菜单波面包就大功告成了，你看看真的是外酥内松软，真的好香哦，没吃完的放冰箱冷藏三天不是问题，但建议这个一定要热热的吃，超好吃，想吃的时候呢就是气炸锅或烤箱复热一下，大概设定摄氏180度烘烤个3-4分钟就可以，就是一定要吃它外酥的口感，里面是松软湿润的，吃到蔬菜跟 cheese 搭配的口感真的很好吃，有点像在吃另类的 pizza 一样哦，超赞。蔬菜单波面包等你交作业咯。Intuition, just wanna follow intuition. All my senses tell me I know what you've been thinking. I've been feeling. 这就是今天的食谱分享，别忘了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然后立马分享给亲朋好友，让他做给你吃。耶稣爱你，我也爱你，我们下次见，拜拜。DJ keeps playing the same song, and time isn't moving along.So would it be cool to say, do you wanna escape without ending the night? We could drive through all of the city lights, or we could find a Tucson place, just you and I, that'd be nice. Do you want to escape with me? Oh, oh, oh. Do you want to escape with me?Yeah, I see that bite in your cherry lips, giving me a hint at an early exit. Can't believe, gotta pinch your cheek to know this isn't fantasy. Right, right, skip the chit chat, cause that shit cheap. Doesn't matter either way, cause I can hear a thing. Wanna get some air to breathe, cause I can see you falling asleep.
Is it more?